本节目由银教授的淘宝店银翼食为天赞助播出。夏天来了，又到了和啤酒小龙虾快意恩仇的日子了。大家出来飘的都是表面朋友，真到了夜宵桌前面都暗中较劲。表面平静的一顿夜宵也就变成了一个修罗场，谁能又快又好的吃到最多的小龙虾，谁就是这场暗斗中的王者。俗话说，工欲善其事，必先利其器。就在所有人都准备赤手上阵的时候，你掏出你准备已久的扒虾器，在气势上就已经赢了一半。为了测试一下这个扒虾器是不是真的好使啊，我们决定牺牲一下，在上班时间测试一下。我这个人是真的不喜欢吃虾，但是没办法，为了工作牺牲一点嘛，没办法。这里要特别感谢银教授提供的超好吃的小龙虾，口感特别好，我跟你们讲。银教授的小龙虾早没了啊？咋没了呢？早没了，到就说呢。不说让你们留一点吗？没人住。不是，那没了我咋拍呀？银教授的淘宝店银以食为天没赞助上，但本节目依然要播出。别慌啊，有招！我今天特意找了你们特别喜欢的这个长发视频博主直男啊，给大家做了2盘虾。好，现在做完了，然后给那个墨鱼送过去，让他给我剥虾吃。我看他就喜欢剥虾，走吧。要不着票，但是你想一下呀，万一你在后台碰着彭于晏呢？我操，那大胸肌，就是让你摸，你想想，想想吧。我说一下比赛规则，就3分钟，我拿工具，你拿手，好吧？然后你拿手，你拿手。那我重新说一下比赛规则，我拿手，你拿工具，3分钟，咱俩比谁扒得多，好吧？好的。哎，咱是不是需要个裁判啊？啊，上哪找裁判？第一，绝对不意气用事；第二，绝对的公正漂亮；第三，那什么，咱能快点吗？好，开始。倒数下，我这有2个。这一看就知道谁赢了。你这个就是基本看不出来是瞎吧？那这名选手那往上。还有4个人。经过我们的对比，发现这个东西它的这个震慑意义大于它的使用意义啊，就没什么用，还是要靠自己多练习。你先别吃了，我的天啊！哎，你先别吃了，你这样，你下楼去拿点饮料一起吃。那你别偷吃啊！我不偷吃，我先把手放后边。你赶紧去，你能不能自己吃啊？是，你赶紧去吧。你真不能啊！你赶紧去吧，你这啊，是，你不能自己吃。是，你赶紧去吧啊！快点，快去快回啊！转发、评论、点赞都可以让我感受到你对这个视频的喜爱，不如关注梦鱼事务所和我们一起不务正业，求你了。可以吧？这个可以，特别喜欢这个节目，直男啊！请关注直男啊！就我们先吃啊，你拜拜。值得拥有。